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翔哥啊。猜今天要干嘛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俊，今天来玩 Save the Doge。我们开始哦，我们从第31关开始。如果还没订阅翔哥阿猜的频道，记得订阅哦。好，第31关，这一关应该画一个长方形，把它圈起来就可以哦。OK。哦，蜜蜂好凶哦。应该可以吧？可以。过关。好，第32关，这一关有蜜蜂跟狗狗，俊该怎么办呢？这样圈，我把蜜蜂圈起来就 OK 了吧？可以。要撑5秒哦。可以。他笨笨的。好，过关。3颗星。第33关，这关2个蜜蜂加毒齿哦，俊该怎么办呢？画一个8。哦，应该可以哦。可以。往上飞。朝上飞。水哎呦，卡住了。水啦。好，第34关，这一关有2只狗狗，不要掉毒齿，应该就 OK 了哦。这样俊该怎么办呢？这样画。哦，可以哦，可以挡得住哦。OK。这样可以。无敌哦！蜜蜂看起来很凶哦，并没有。它没叮到，死不罢休。呵呵。过关。3颗星。好，第35关，这一关有蜜蜂跟狗狗啊。这样圈起来应该可以吧？好，试试看看哦。拜托！哦，去找他，对，把它封住，对，对，水啦，过了。第36关应该挡住，应该就 OK 咯。要坚固一点，这不够长。可以，这样可以。不行。对啊，那蜜蜂很厉害呢。好，可以吗？什么不行？第36关，这一关应该保护狗狗，应该就可以咯。俊，蜂窝 OK 吗？这样可以，一定可以的。反正这里，它会跑出来。哦，好险哦！过关，侥幸哦。哦，第37关，这有2个蜜蜂哦，坚固。可以的吧？可以。哇，力气好大的蜜蜂哦。我再写一个 A。下一关。好，第38关，这一关有2个蜜蜂，狗狗不要掉到毒齿哦。这样圈起来。可以。好。应该很坚固吧？感觉要被打开了。哎呦，可以耶！他们走不过来。下一关。第39关，哦，2只狗狗呢，2个蜜蜂。这关看起来蛮难的哦。感觉都只能2颗星呢。这关不可能3颗星吧？要圈到2只狗狗应该才可以哦。对，再一个 N。好，可以耶！应该可以吧？墨水很多。过关。好，第40关，这一关狗狗不要掉到毒齿，应该就 OK 了哦。把它压下去。压下去。哇，我很重的。哦，我很重的。别小看我的重量。好，第41关，这一关有2只狗狗，应该不要掉下去就可以了吧？好，我们把线画在刺这里啊，等下蜜蜂就去撞那个刺啊。
这样可以吗？重量够吗？应该可以。哦，你看剩2只蜜蜂哦，可以，刺哦，过关。哦，被刺完了。各位记得玩这个一定要关网路啊，就不会有广告咯。诶，这关第42关，这样应该可以哦。哦，还有大海，每次都来圈蜜蜂，过不来。过关。第43关，这一关有3只狗狗啊，俊该怎么办呢？先圈蜜蜂，可是狗狗会掉哦。这样好，勾住，应该可以可以吧？可以。哦，飞过来，福利哦，飞上来，福利哦，哇，它飞上来就以，可以了。它只要一有那个福利就可以了。好，第44关，这关有3只狗狗，把蜂窝圈起来应该就可以了。嘿嘿，哇，看起来很危险呢。过不来。好，第45关，这关狗狗不要掉下去就可以咯。诶，可以封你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封锁，厉害哦！过不来，过不来，飞呀飞呀！嘿嘿。好，第46关，这一关狗狗不要掉下去哦。这样，有个斜坡呢。绕回来。哦，可以，应该可以哦。别想过来。惊吓！呵呵，3颗星。好，第47关，这一关有2只狗狗，俊怎么办呢？圈起来，这关墨水可以用很多。哦，可以吗？你不要过来呀！第48关，这一关狗狗不要掉下去，应该就可以咯。惊恐！我要过咯。哦，好险！你过不来。第49关，这一关有2组蜜蜂哦，俊该怎么办呢？哦，坚固吗？OK， 可以。哇，超少笔画的啊，厉害哦！一个3颗 V 星呀、第50关，这一关上面有刺的，下面有水呢，俊怎么办？这样，然后封死死的。写一个5哦。OK 啊。 3颗星。好，第51关，这一关应该只要画一条直线就可以了吧？哼，飞呀！哇，好认真的蜜蜂哦！嗡。好，第52关，这一关有蜜蜂跟狗狗呢，要怎么挡住呢？蜂窝圈起来。可能会冲出来哦。不可能。惊吓狗狗。第53关，这一关该怎么办呢？画一个凸字。狗狗不要掉毒齿啊。这样。哦 ，OK 哦，没有任何的缝隙。过。好，第54关，这一关狗狗不能掉下去呢，俊怎么办呢？画一个长长的东东。脚。阿曼阿斯。OK 哦。过关。55关，这一关狗狗会掉下去呢，俊怎么办呢？这个支撑力。来勾狗狗哦。对。哦，可以呢，厉害哦，一个666。哦。
哎呦，刚刚好，还是掉下去了。刚好死掉。第56关，这关有斜坡呢。俊怎么打蜜蜂呢？蜜蜂框起来，哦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金钟罩呢？一定可以。那快吓死了！再把你压下去。蜜蜂超强的。把蜜蜂压下去。好，第57关，这一关有2只狗狗啊，都会掉毒齿呢，怎么办呢这样。 ？OK 啦，2个防护罩刚刚好哦。过关。好，第58关，哇，这一关10面埋伏呢，狗狗加油了！这样。看俊可不可以救你。哎呦， OK 啦，超坚固的啦，别想过来。推不下去呢，厉害哦。哇，第59关，2只狗狗根本不给人家过的意思哦，应该圈起来就可以了吧？对啊。呵，眼不给罩过。哦，确定不给过？蜜蜂很凶呢。哪有，撞都撞不破了。好，第60关，这一关有2只狗狗，俊该怎么办呢？画一个7。我们先圈上面的试看看哦，来个霹雳闪 ，OK 吧？都卡住了呢，可以。不会再翻墙了吧？不会。哦，过关，第60关结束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啦。喜欢的帮我点赞订阅。谢谢各位，给